搞错了，再来。鸡蛋藏不下了，还是用来迷惑媳妇吧。这次想用鸡蛋打发我吧，看我怎么治你！我的妈呀！一会再逗逗他。站一边。哎，老公，怎么两碗不一样？怎么鸡蛋都在我这边？哎呀，粉丝老师说我吃多吃，专门给你做的。哎呀，你吃吧，好吃的都给你了。一起吃呗，来。哎，你吃，给你吧，你吃，你吃，你吃。哎呀妈呀！幸亏我反应快，差点搞砸了。你快吃啊，老公。给你吃完了吧？吃完了，快吃。到这啊。有人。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